主后2023年5月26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坚定我靠上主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诗篇第3篇。上主啊，我的对敌哪遐济人起来攻击我，因对我讲：上帝袂帮助你。毋过，上主你是保护我的盾牌，我的阳光，你互我的头壳举会起来。我出声求叫上主，伊会对伊的圣山应我。我倒地，我得困，我精神，上主拢在保护我。有千万人包围攻击我，我嘛毋惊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！我的上主啊，求你拯救我，因为你有扇我对敌的喙皮，有讲断歹人的喙齿。拯救对上主来，愿你赐福予你的子民。坚定我靠上主。押沙龙是大卫上疼惜的后生，伊生做缘投阁水，实在真迷人。圣经描述伊伫以色列中，无人亲像押沙龙遐尼英俊，得着人呵恼，对骹底到头壳顶拢无缺点。撒母耳下卷14章25节。押沙龙若愿意听候，检采大卫会互伊继承王位。毋过，押沙龙的野心伤大，已经等未赴，急想要做王，因为安尼起兵造反，举刀甲老爸相刣，意图抢夺王位，这实在违反人伦。做囝儿的无应该安尼对待伊的老爸，做伊的对敌。实际上，这代志甲大卫无认真管教子女有介大的关系。虽然大卫敬畏上主，甲上主建立亲密关系，毋过伊并无甲敬虔信仰传承予伊的子女，直到才会互伊挺生害气的囡仔彼此争权夺利，互相内斗。这种无情的宫廷内斗，拄显示出人对权势的强烈欲望。大卫的性命拄着威胁，是来自伊上疼惜的囝押沙龙的叛变。伊甚至想要紧甲老爸刣死，通好篡位做王。因为安尼，大卫受逼逃离王宫，开始流亡。这首诗篇拄好是大卫伫这种处境下写的。检采，大卫并无认为押沙龙是伊的敌人，因为伊还疼惜家己的囝儿。毋过大卫确信，遐个伫押沙龙身躯边帮赞谋反的人，是伊真正的敌人。大卫发现，这人踢笑伊，议论上帝已经离开伊，袂搁再救助伊，所以大卫向上帝发出呼叫。对第3节起，大卫宣告伊对上帝的信心。这信心毋是口号，是伊过去真实的经历。圣经详细记载大卫做王以前的种种经历。大卫甲上帝有亲密关系，毋过伊并无因为安尼就一帆风顺，人生也是大起大落。大卫伫落魄的时，常常向上帝祈祷，倚靠上帝，时刻甲上帝亲近，追求伊的旨意。总是当大卫掌权做王，
抑是因为私欲、犯奸淫、谋杀等等的罪，直到互先知拿单点破，才向上帝悔罪。世间无完美的人，人伫功成名就的时，若无分寸、掠好言，真容易就会因为安尼离开上帝远远。伫困难的中间，咱会向上帝祈祷，求伊的帮赞。总是若一直无得到上帝的回应，咱也真可能就会对上帝失去信心。大笔值得咱学习的所在是，伊伫苦难中袂捌失去对上帝的信心。伊甲困难放伫祈祷的中间，也真实表达伊对受敌的怨愤。伫即首诗的中间，大笔真实表达伊对受敌的大受气，佮恳求上帝惩罚伊的受敌。这是大笔伫信仰上的真实反应。若安尼咱的信仰体会有真正帮助咱搁较深来倚靠上帝无？当咱伫无奈久长的低调、病痛甲压力的中间，咱真正有体会到上帝同在、医治和帮赞无？恳求圣神帮助，互咱对上帝有坚定的信心，伫逆境中倚靠伊，伫顺境的时也无袂记得上帝。默想，我是毋是无论伫顺境还是逆境，拢安然掠着上帝，倚靠上帝？有甚物方法通避免人伫顺利成功的时远离上帝呢？我是毋是无论伫顺境还是逆境，拢安然倚靠上帝？有甚物方法通避免人伫顺利成功的时远离上帝呢？咱来祈祷，主爱的天父，你是护卫我的盾牌，是互我头举起的帮助者。求你伫我软弱的时帮助我，伫我得意忘形的时提醒我，无互我失去亲近你的心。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